好，回到台湾观团呢，今天借由节目当中请到了专家，告诉大家整个圆圆在生产的过程以及照顾小圆仔的一个用心跟努力跟辛苦。但重点也在这边提醒您呢，这个猫熊叫大猫熊，也不叫熊猫，也不叫小猫熊，就叫大猫熊。那对大猫熊他们来讲呢，他们最希望的愿望是什么呢？有人说他希望睡好觉，看能不能把黑眼圈给消除。但说实话，这一旦消除，恐怕就不像他了，也不可爱了。但第二个，他能不能够照一张彩色的照片呢？因为他全身只有黑白嘛，哈。但对我们小圆仔来讲，现在他最期待的是什么呢？跟大家见面，那重点是我们要赶紧的看说他何时能够有新的名字出来。所以园长命名哈，常常办命名活动嘛哈，对，命名活动来的，我们现在又星星又圆山又乐乐的，对，那大概中秋节会出来。对，不过这个命名我们是已经非常有经验，那而且我们这个产生这些命名都是希望大家尽量来提供，是提供了以后，我们会再经过这个整个会诊以后，看哪一个是票数最高而且最具吸引力，对，然后我们会当然也不能。